今天我们的部队大，好，全都来了。没有，我在哪里？怎么的也带瓶水？看大姑看那个蘑菇，啊，就是有点小点的，多好。那你不薅它，你还给谁留着？啊，就小点的哈。嗯，就小点。嗯。啊。嗯。真好，真能发现。那头上还有呢。啊。看这小蘑菇。你打这个。你看看。哎，这要长大了哈。嗯。这俩果树不少。是吧？嗯。哎，这小蘑菇真好。哎，前面也有。有啊，就是一棵树啊。嗯。这小刀法，哎呀，扯扯的，看，一个都不给他剩，剩的明天都不知道是谁的了，还进咱兜吧？哎，前面那小堆儿，你看，那都是小头头。嗯，好了，去嘎我的去吧。我大姑已经没有功夫跟大家打招呼了。嗯呢，这家伙，大家好都懒得说了，你说还咬地。嗯呢，看看，嗯呢，这小蘑菇哈。看这小蘑菇，它心动了，它。哎呀，顶上不是谁？还厚粗呢，哈。哎，大姑，你采这个，显得你其他的那蘑菇也久久没眼看了。是啊，你看这蘑菇多好，啊。嗯。哎呀，这才是真蘑呀，啊，嗯，大桶采蘑菇可得劲。我们用袋儿用习惯了。哎呀，这个，大姑下手挺狠呐、啊。嗯。管他爷爷孙子呢哈，不是，我要说你那个去根儿咔咔的，嗯、对呀、啊，在山上就给他，干啥？不像在家里的时候哈，嗯呐，嗯。哎，那边还有，你看我大姑，我大姑刚刚尾巴掉的小蘑菇头，你说多好看的小蘑菇头。嗯，我给你卷吧。哎，这个鸡冠蘑好看啊！啊，这大扇子。嗯呐，看，这会儿刀派上用场了。哎呦，哟，看好不好看？来来来，哎呀，对，脸朝这边应该。红的朝这边儿，嗯，对，漂亮，好啊，再转过来那个，啊，对，这样式的，也给你拍照照片儿，哎呀，真好看，好，嗯，背着回家打粉，这对肠胃好，行吗？嗯，行，这好的咱就要的，嗯，好嘞，装袋子，哎呀，看这蘑菇。猴头没看着，看着鸡冠蘑。哎呦，这小桶你可别给我掉！看我这小剪子派上用场了吧？我小剪子比刀好使哈！刷刷刷，那必须的。嗯，看，看，收手，哟哟，看看看，别着急，慢慢的。真能遇这个东西。你看我二哥这记性多好，他知道这样有个大木头。哎，这条我原先我们上班在这待过啊，我溜过，溜过那你我不知道它长蘑菇呀。哎呀，
看看这头呢，看，真粗哈、啊，真粗。他大姑父，你真厉害，哈，看看你真厉害，你看看这些三个两个小黄桃根儿，哎呦，没事，他挺抗摔的。矮呀，这还把孩子有点不够、啊，搅一搅，搅一搅，那剪子。厉害厉害，不错不错不错，这两个这么矮，多好，嗯呢，毛茸茸的，毛茸茸的。我今天又上山了，哎呦妈呀，这蚊子，你看这蚊子啊，呼呼的，咬人呢。上山我们今天来采榛蘑了啊，你看看我看到了两个小榛蘑，还不错嘞。我们这刚出来，你看，看，小蘑菇芽子多好，就是有点太少了，现在还没有大批量的出来。这小蘑菇经典吧？哎，这小蘑菇芽子，焦黄的。就在大树上长的那个蘑菇是最好了，这得留着吧，留着，管它谁采呢，有点太小了。你看这位置，那天我们看的说没红，啊，就不采呗哈。哎，就都留着，哎，你不采，有人采啊。你看这片那天看的位置多好，都光了，都薅不下来了，都没有了。好大一片，都拽吧了。啊，有，你看你那边嘛，那边全是。哎，今天还行，干了几个猴头，干了点羊黄，干了点蘑菇，哪样都不少。今天小眼睛还是不错。我这眼镜不行，我这眼镜给点力，我能整更多。看不着了。看不着的，都能看不着。你看这小小草窝窝的。不好找，哎，就这样小蘑菇是最好吃的。嗯，对呀、啊，就是刚出，但这小蘑菇就是愿意碎，回家这一个个摘。我要就摘可干净了，满脸，我这满脸咬全是包。下次长记性了，不要不咬，这儿子就不长记性了。没事，大事儿。哎呦，一帮太素了。本来蚊子就多，你没拿蚊香盒。你看那边不全都是吗？这还哪有稀稀拉拉？我在这儿我都瞅着了。你右手边上吧，屁股后头。看不看着？对，就那儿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的蘑菇就上市了，就开始有蘑菇了。天天就是蘑菇，就跟采微菜似的，说那是微菜微菜，包香猴腿。鱼黄蘑，鱼黄蘑。牛毛果，完了就是鱼黄蘑，就这小蘑菇吃起来才带劲。对。啊。嗯。你看在树上长的蘑菇，它就是好啊，哈。你看看，哎呀，真漂亮，太美了！看，哎呀，这小蘑菇咋了？看这小蘑菇啥，多好！它这一树漂亮。再长大一点就好了。看，我也看到了两个小猴头，大卤蛋也看两个小猴头，我们今天晚上可以做一对儿了。你看小猴头是吧，哎呀，这种小蘑菇吃起来老带劲了，知道吧，就这种小蘑菇还可入味了。哎，这蚊子吃人了，你看看我哥这小窝子就是好，嗯，你看，看我们三个都在这采，你看看小鸭在这，哎呀，嗯，跟蚊子做斗争，跟哎，真是蚊子跟蚊子做斗争，哎呦我的妈呀，真吃人了哈，我采到晚上都行，嗯，哎呦我天，那你晚上在这采吧，你赶上，你给你送饭来啊，明天我们两个被咬成猪头了，嗯，咱可不在这采着去。啊，这可是亲爹呀！嗯，哎，你爸给撵走了，撵走，啊，
你看，我哥上这边来了。看，我俩在这边采。大树墩的那面你的啊，大树墩这边我的啊，咱俩划清界限啊。这个这姑姑这侄女也不那个啥了，你看看。哎呀妈，乐死了！哎，不过今天这看最好的一蘑菇。大姑去年都这样，是吧？嗯，带劲不？带劲。我们丰收了。筐给我就行了，这筐挺沉。筐啊。哎，你们的那个山芋头。挺沉的哈的，反正还行。我先吃两根葡萄。哎呀，你看，我也说我揪两根葡萄，你也揪两根葡萄，吃两根葡萄。嗯，好吃。嗯，